一台 iPhone 手机能用到10年吗？这台手机是一位同城客户送来的更换电池的。据客户描述说，这台手机已经使用了快5年了，目前使用起来依旧是丝滑流畅。客户并不打算换手机，决定更换电池再用5、6年，就是不知道能不能用到那个时候。客户还说到，这部手机除了电池不耐用，听筒声音和扬声器声音也很小。希望我们帮忙一并修好。我和他说，这是我们的常规操作，没有问题。这部手机更换电池，我们采用更换一块零循环高容量电池，12以上型号一致电芯会有降压锁容，不能释放出来最大的容量，所以我们采用更换零循环高容量电池，不会降压锁容，而且还能释放出来全部容量，还能正常查看电池健康，续航效果更好，使用效果也会更佳。如果您的苹果手机电池也不耐用了，可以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下单后选择离你最近门店更换即可。我们全国连锁门店均可通用，统一的操作流程和精细的操作手法，让您修得放心，用得也安心。